我是江岩，我就是我。1092集。切布尔抱着最后一丝希望，声音有些哀求地冲林雨说道。虽然他贵为罗斯柴尔德家族的老管家，跺一跺脚能让半个欧洲为之震颤，但是在死亡的面前，他仍旧是那么的渺小。不必了，切布尔先生，有我在，你再也不需要什么狗屁的神医流。林雨冷哼一声，一挺胸膛，满脸傲然地说道。切布尔听到林雨这话，面色微微一怔，有些茫然地望着他，一时间有些没反应过来。林雨冲他淡然一笑，切布尔先生，我呢刚才已经把您的脉把过了，根据您的症状，我可以给您开上几副方子，一边调理您的免疫系统，一边缓解您的症状。而且我敢担保，我开的药绝对比那个神医流还要有效，能够让您做到无需忌口，过上正常人的生活。对于艾滋病这种病症，中医虽然也不能彻底的把病毒消除干净，但是却可以用药材一边清理病毒，一边调理病人的身体，修复病人的免疫系统，这么病人自然就能够过上正常人一样的生活了。切布尔听到这话，精神为之一振，不过眼中兴奋之情是一闪而过，皱了皱眉头，有一些将信将疑地问道，何先生确定对我的症状了解透彻了？看着林雨年纪轻轻的模样，他内心多少有些打鼓，而且听林雨说这话，似乎压根儿没把他这个病放在眼里一般，让他觉得有些儿戏了。林雨呢，淡淡一笑，您如果一直服用神医流给您开的药，身体状况几乎没有太大的异样，但是一旦停药，您立马就会出现反复性的腹泻、夜间盗汗、背部皮疹以及全身倦怠的症状，我说的没错吧？切布尔听到了林雨这话，身子猛地一颤，用力地冲他点点头。对对，何先生，您真是太神奇了，竟然说得丝毫不差。林雨所说的每个症状都与他现在的情况完全吻合。不是我神奇，是我们华夏的中医神奇。林雨冲他笑了笑，不过您也别急着高兴，万事以事实为准，如果您方便的话，您最好推迟几天回国。我呢，先根据您现在的状况帮您把身子调理调理，到那个时候您再看看到底有没有什么改善。好，好，这个没问题。切布尔用力地点点头，林雨说这话倒是没错，他还是先在这儿把药服完，看看效果如何比较保险。对了，何先生，您放心，只要您给我开的这药有效，我愿意付给您跟神医流同样的医药费。切布尔急忙冲林雨担保道，说着突然摇摇头改口。不，我再多给您加10%。切布尔先生，神医流每剂药收您多少钱啊？林雨冲他笑着问。现在已经涨到了10000美金。切布尔急忙说道。10000美金？林雨微微一惊，显然有些出乎他的意料。要知道像切布尔这种状况，每2天就要喝上3剂不同的药剂。这2天就是30000美金呢，一个月就是45万美金，而一年500多万呢。而这些药材的成本可能连这个数字的零头都达不到。这么多年以来，这位神医流得从切本手里赚走多少钱呢？这也就是切本这种豪门家族的大管家能够付得起，要是换做别人，早不知道死多少次了。您嫌少？切本看到林雨惊讶的神情，面色微微一变，心中燃起了一丝怒火。果然华夏人全都是如此贪婪。不过他也不敢多说什么，急忙低声说道，只要药有效，价格方面好谈。哼，您误会了，身为华夏中医医疗协会的会长，我代表的是中医的脸面，我为我们中医中间的那一些黑心的败类
跟您道歉。我再次跟您强调一遍，这种人只是在中医行列中的个例，不能代表我们整个华夏的中医的。作为对您的补偿，我给您开的药全部免费。免费？谢本听到林宇这话，不由惊讶地张大了嘴，满脸不可置信，还以为自己的耳朵出了什么问题。不错，而且是终身免费。其实这些药都是一些常见药材，不贵重的，您以前被这神医流给骗了。终身免费？切布尔听到了这儿，张着嘴宛如石化一般的愣在了原地。要知道他这20多年来光是神医流那里买药就已经花掉了数千万美元了，而这么大一笔钱，林女说免就免了。哦，对了，至于方子的问题你也不用担心，我会给您开3剂药方，其中呢有固元，有医证，还有滋补。方子的内容和每个方子的用量、煎服的方法以及用药的流程，我都会非常清楚地给您写下来，顺便找人用英文给您翻译出来，方便您来理解。林宇接着笑着说道：啊，你有这些方子攥在手里面以后就可以高枕无忧了嘛。而且要是你觉得我给你寄药太麻烦的话，你以后也可以在当地的中医医馆抓，价格也会很便宜。其实这些方子都是对症下药，林宇开的这几个方子只能对切本有效，所以把方子给他也是理所当然。毕竟他做不出神医流那种吊着切本为自己所用的无耻行为。切本呢，呆呆地望着林宇，震惊到无以复加，简直不敢相信呢。林宇竟然连方子都直接给了他。要知道这些年他做梦都想从神医流手中把方子弄过来。切本先生，您这是怎么了？林宇见他没说话，有些狐疑地问道。何先生。切本突然一个箭步冲上来，紧紧地抓住林宇的手，感激地说道。你让我彻底地改观了对你们华夏中医甚至是华夏人的看法。我对我以前抱有的看法向您致以深切的歉意。说完他突然后退一步，冲着林宇深深地鞠了一躬。哎，切本先生，你这是做什么呀？林宇赶忙扶住他，有些不明所以，因为他不知道切本心中对华夏人抱有歧视以及敌对的态度。但是切本的内心十分清楚啊，不管这个人的药对他到底有没有效，单凭人家这份不计利益洒脱豁达的态度，他就得为自己偏执的观念道歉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切布尔便按照林宇所说的推迟了回国的计划，几乎从早到晚都待在回生堂。林宇每天给他配药，调理他的身体，而经过这几天的调理，切本整个人的体质和精神面貌有了一个质的变化，甚至比他刚来华夏的时候还要好得多。当初喝那位神医流开的药，切本每天都需要忌口，而且面色虚白，而林宇开的这个药没有任何忌口，切本喝了几天面色也红润了不少，看起来几乎与正常人无异。切布尔的内心惊喜万分啊，他暗自庆幸自己运气是真好，碰上了这位医术高明的神医，甚至连同他带来的安妮也感激不已。本集结束了，拜。